大家好，我是常师傅，今天给大家讲解一下就手变头的异响。之前有小伙伴问我，他说这个地方骑起来的时候哈啷哈啷响就这里看一下，这个东西叫名牌盖。这个东西异响呢，一般有两种情况，一种呢就是出厂的时候就开始响，那是说明它是松动，它有个出厂的这螺丝没拧紧。那还有一种呢，就是有些小伙伴，比如零速摔也好呀，或者说靠墙等等把它摔松了、摔坏了，这种情况呢，你就基本上就要更换名牌盖了。有这么一个东西，它叫名牌盖，大家可以根据你这个手变型号去选择相应的名牌盖，不是通用的不要乱买。大家看一下，能看到这个名牌盖里面那个螺丝不？如果说你这样子能看到，但是你没有空间去施展怎么办呢？根据我往期的一个视频，它可以调节这个刹车手变的距离。那大家根据我这个往期的视频来调整这个手变的距离，把它拧进去，方便我们这个操作大家看到这个洞没？它现在有足够的空间，这就拿出来了。很多时候都是这个异响，它这边哈啷哈啷的晃动。那我们假设拿了一个新的，我们先换上去，小螺丝先放进去，免得你小螺丝掉了。然后呢，慢慢的放上去，右手抵牢。同样的，我们从这个洞伸进去，不要把螺丝拧花了。好，这就换好了。装好之后呢，不要忘记把你的这个手变距离重新调回去调回去之后呢，把它盖牢是不是很简单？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加关注，谢谢。